师安兄早已成为当今名士，您所著的帝皇事迹和年历等等也为当世人所熟知。是为何不入世为官，却甘愿做一介布衣呢？你深感如今入世如履薄冰，时局动荡，最后受害的还是那些文人。况且身患封闭之机多年，师不堪忍受为官之苦啊。 既然师安兄不愿入世，那日后有何打算？你欲几日后举家搬回故乡朝纳？治世之阴，安以乐；乱世之阴，愿以怒。审贵贱。 而通情物，悦明教而任自然。知我者，唯有书彦。美酒易得，知己难寻。师安兄，今日一别。 可是这里的医师公孙望，正是，先生是，在下黄甫士安见过公孙先生。原来是我朝纳的大名士，失敬失敬。先生谬赞，公孙先生。 朝纳为何发生如此大规模的疾疫？陇原之地常年征战，这两年又天灾不断，而朝纳的医师和医生屈指可数。这疾疫都有何症状？此次疾疫发病急剧，症状险恶。初期时，恶寒发热，头痛烦躁，腹痛泄泻。 严重时，可见衄血，神昏沾晕，舌降苔焦。该如何诊治？其毅力凶险，死亡者三分有二。幸得重景伤寒一书，按六经辨证，以汤液为主，服以针灸，效果甚佳。公孙先生，密因病研究医书多年。 虽对疑难杂症诊治之法不甚擅长，但也还能医好一些小病痛。我预留在医舍辅佐公孙先生，你意下如何？先生不可。施安兄乃当今名士，若长期接触医患，万一有什么不测，望岂不成了朝纳的罪人？先生，实不相瞒，密得封闭症数年。 深知身患疾病的苦楚，眼看朝纳百姓身处水火，却不能帮他们减轻痛苦，吾心不安啊。施安兄，若真想进医舍，还需县令点头才是。望，做不了这个主。县令大人，今日来府上，密有一事相求。施安先生。
乃我朝纳之骄傲，无需过谦。有话请讲。唉，如今朝纳城中机易盛行，密习读文史之余，也钻研灵枢素问多年。我欲留在医舍帮公孙先生照料病患，不知大人可否成全？ 书中所言也不可妄信啊。诗安，把脚洗了。淑仪，今日。 我去了一趟仙灵府。去仙灵府做什么？明日我要去医舍帮公孙先生照料病患。你身体如此孱弱，哪还能去医舍操劳？城中百姓深受机疫之苦，我焉能独善其身？你以身试朕，这封闭之症不知何时才能医好。 施安先生，公孙先生，公孙先生，先令大人的公文可曾收到？收到了。看来先生执意要来医舍坐诊。医舍病患如此之多，密也是想帮先生分忧啊。施安先生虽然有病在身，还能时时想着黎民百姓。 留举孝廉多年，至今未曾入仕。素闻大人才华横溢，深得朝廷赏识，遂冒昧前来，还请大人在司马大将军面前不吝举荐。大人，留苦读诗书多年，就未能有一日受朝入仕，上府天子，下安黎民。 皇甫士安乃当今名士，又是你表兄，为何不请他举荐？若仰仗表兄之名入仕为官，那岂不让天下人耻笑？
先生好气节。司马大将军向来思贤若渴，若文魁真有才学，入仕乃迟早之事。如今朝廷人才济济，实在并无空缺。代为举荐之事，我恐怕帮不上。既然大人为难，那柳先告辞。大人，文魁先生来访。文魁，梁柳拜见诸位大人。文魁，请坐。柳此次贸然来访，还请诸位不要见怪。文魁兄，施安先生身体可好？是啊，不知施安贤弟近来如何？表兄依旧钻研岐黄之术，其身体并无大碍。施安兄还不惜以身试针，为自己诊治。正是。文魁，是施安让你来的？非也，表兄并不知我来找诸位。那文魁此次来洛阳又有何贵干？你是来请巨源兄等人向朝廷举荐你入仕吧？文魁近来都写过哪些文章？可否让我们一阅啊？此乃鄙人拙作，请巨源兄过目。此子乃脾阳虚，复了诊经便可开始诊治。公孙先生，今日急急出门，不曾带来，还请公孙先生先给孩子诊治。先父诊金是县令定的规矩，不可破。施安先生，小儿哪里疼痛？这里。可呕吐？公孙先生，诊金还是由我岳峰理出。
感觉疼痛是否有所减轻？嗯。你儿只因饮食失调，是食生冷所致，又加长期不进朝食，故胃脘冷痛，肌痛绵绵不已，时作时止。日后多吃些温热的饭食，饭后轻按胃脘处避火穴。多谢施安先生，枕巾日后必奉还先生。无妨。多谢先生。施安兄，你屡屡为病患垫付枕巾，你的月俸已经所剩无几了。昔日我请县令答应来义舍帮忙，本就无靠此为生之念，能用这些钱帮助更多的人，也算是物尽其用。如为区区几个枕巾而耽误了病患，有失医德啊。施安先生真是济世仁心，与先生相比，我这个名正言顺的医师倒显得不近人情了。不过枕巾一事乃县令所定规矩，我也是不得已。公孙先生，诊治之事重在望闻问切，刚才此小儿所患乃为胃阳虚，适才先生诊断其为脾阳虚，是为大意。我所做诊断，医书中具有例证。你倒说说，我哪里有误？公孙先生息怒，密行医时间虽短，但我觉得书中所言也不可太过偏执。还望先生能在日后诊治过程中积累经验，审慎验证，这样才能。施安先生乃当今名士，若论文才，望岂敢与你相比？但是岐黄之术，绝不可违背医典。公孙先生近日来访，有何事？这是医生的账目，请大人过目。公孙先生做事果然小心谨慎，应当的。公孙先生今日来访还有何事？这公孙先生有话但说无妨。大人，急疫之灾已过，可否让施安先生不必再来医舍操劳？这样也少一份月俸。怎么，莫非他诊治病患出了差错？那倒没有，只不过有话直说。只不过他常替病人垫付枕巾，坏了大人在医舍定的规矩。我还以为是何事呢。只要医舍账目不差，就由施安先生。大人所言极是，只是
施安兄行医诊治，一向有微医德，恐日后会出什么差错。施安学识渊博，况且为人谨慎，这点你多虑了。公孙先生，共事之道，和为贵。不要再试了，全都不对。还看什么医术？我如果不看，别人也会看。如若不改，恐会祸及更多人。这也是无可奈何之事。何苦为此伤了自己的身体？医生是真如此危险，我不准你再试。我以身试针，就是为了记下心得，明其血，改其错，修筑一部没有错误的医术。我输液。嗯。来。如能完成，可延福于后世。我也不枉此生了。你整日在医舍如此劳累，还住什么医术？此事你不必担心，侍诊多年，我心中有数。但医术，我必定要中。文奎拜见三位兄长。三位兄长好雅兴。承蒙几位兄长举荐，刘已接到朝廷征召，将履任城阳太守一职，特来府中拜谢。那恭喜文奎了。文奎，请。子宗兄，为何不见书叶兄？Thank you.
先生，公孙先生，何事如此惊慌？世安先生，我家夫人心悸不宁，虚烦不眠，还腰膝酸软。先前找公孙先生诊治，开了药方，可服药数日后，病症不见好转，反而越加头痛不已。药方你可带来？啊，带来了。你家夫人身体如何？夫人身体瘦弱。难怪。你且稍等片刻。公孙先生，石安兄，此药方可是先生所开？正是啊，有何不妥？来，公孙先生，胃气者昼行于阳，夜行于阴，今厥气克于五脏六腑，则胃气独行其外，行于阳不得入于阴，行于阳则阳气盛，阳气盛则阳跷陷，不得入于阴。阴虚故目不明，依此开方本没错，可此人身体羸弱，不应尽开一些去火之药。依施安所言，该如何用药？理应先调理阴阳，再辅以酸枣仁、知母、茯苓等助其安神。安神是第二步，我所开药方乃是采用釜底抽薪之法，那也要看是何人。此夫人虽少，但身体羸弱，如何受得了？长久下去会有性命之忧。我公孙望行医多年，这些不用你教。通天地人曰儒，通天地不通人曰技。医者虽属技艺，但却需怀柔弱如水之心，怜悯苍生疾苦之德。皇甫世安，你敢说我无德？公孙先生，治病救人切不可意气用事。我的病患就不劳烦先生。公孙先生，走，我这就随你一道回府，为你家夫人诊治。这怎么？信不过我？不敢。那就劳烦先生同我一道回府。先生请。施安先生，医术还是由我公孙望做主。和跟父亲提你我的婚事。谁说要嫁给你了？清寒，你知道我对你的心意。我知道，可你心急什么呀？能不急吗？我已过弱冠之年，若再不跟父亲提，恐日后母亲会托人为我说媒。婚嫁之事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真到那时，你听母亲安排便是。我正心烦，你还气我？
我一定要娶你。父亲，这又是你改正的一种真行。吴老伯，施安有何事？吴老伯，我在洛阳时听说陇南一带有一位道长，姓封名恒，字君达。老伯可否听说过此人？听说过，杜传他是药道病除的神医，而且曾和华佗等人一起被曹操请去治病。那老伯可知他现在何处？相传他曾在崆峒山中清修，现在是否还在就不知了。崆峒山，多谢吴老伯。施安不必客气，那我先告辞了。公孙先生，哎，公孙先生，昨日那位妇人无碍吧？此事，施安兄就不必费心了。施安先生，先生今日为何还在医舍？我不在医舍，该去往何处？你表弟梁柳做了城阳太守，此次回乡祭祖，你不为他设宴接风？人家施安先生乃是当今的大名士，岂会做出这等昧世之事？文奎未做官时，我都不曾出门迎送，所吃的不过是一些粗茶淡饭罢了。若因他是城阳太守，反而以酒肉相待，那岂不是看重官职甚于文魁本人了？更何况我哪有钱为他置办酒宴啊？施安兄，我听说朝廷曾多次招你入仕，你这么大的学问，怎么不去做官啊？之前也有几位故人这般劝我，不过都被我以一篇试劝论堵住了嘴。更何况我若入朝为官，公孙先生一个人怎么能忙得过来啊？家中一切可安排妥帖？都已安排妥帖。哦，静儿回来了。母亲。静儿，柳儿在此已等候多时。表兄，文奎，你们俩说话，我回房中。文奎，表兄在医舍行医，可还适应？还好，文奎何时从城阳回来的？昨日才到朝纳。表兄，在医舍不要太过操劳。习惯了，无妨。
文魁在洛阳时可曾拜会过我的几位故人？诸位近况如何？文魁有什么话，但讲无妨。从洛阳回来之前，舒叶兄他，舒叶他怎么了？舒叶兄本与吕迅、吕安兄弟二人交情甚笃，可吕迅灌醉弟媳，将其奸污，吕安欲告。吕迅找来舒叶兄调解，没想到事后吕迅反告吕安不孝，二人因此入狱。而钟会一直记恨舒叶兄，虽趁机诬告他言论放荡，非毁礼教之罪，而朝廷也不顾众名士反对，已将舒叶兄、吕安一起处死。此曰：危邦不入，乱邦不居。如今朝局如此动荡，你不该在此时入室啊。表兄，虽然纪大人枉死，可柳认为朝局不稳，我等更应敢于入室，造福黎民。听文魁此言，表兄深感欣慰，不过你日后切不可锐气外露，以免得罪小人。文魁谨记。母亲，明日我要动身前往崆峒山。为何突然要去崆峒山？这针灸之法奥妙精深，我去崆峒山寻访名医封恒封道长，请其详加指点。那医舍那边？啊，不用担心，我和公孙先生已经打好招呼。父亲。灵儿，明日为父前往崆峒山，我不在家中时，你帮祖母施针。诺。父亲，我有一事要和你们商量。何事啊？我想和清寒成亲，请父亲母亲成全。灵儿，此事不可。祖母为何？兄妹怎可成亲？祖母，清寒乃养女，为何不能？清寒她已改姓皇甫，你们若是成亲，岂不让外人笑话？祖母，他人的看法比灵儿的幸福还要重要吗？难道你们要做令皇甫家族失德之事？祖母，灵儿，不得无礼。此事等为父回来再说。时辰不早了，大家都歇息吧。诺。
小道长，请问先生有何事？敢问封君达封道长可在关中？先生来找道长何事？我欲向道长请教岐黄之术。先生来得不巧，道长前几日下山去了。那你可知他何时回来？道长下山之时并未提起。那。 县令大人，这是石安先生，朝廷派上差来征召你入仕。王府密接旨。 皇上降诏，征召天下名士赶赴洛阳，贺武帝授禅登基之喜，受封官家爵之恩。朝廷征召之人，接到诏书之日，即刻启程，不得有违。上差大人，密患病数年。 行动尚且不便，实不能与大人同赴洛阳。石安先生，除你之外，其余人等都已接召，先生，不要让我为难。是啊，朝廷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石安先生，别推辞了。实不相瞒，上差，今年密。 一直研习岐黄之术，上差请看。这些都是我多年积攒的病案，密欲写一部有关针灸方面的医书。石安先生好似没弄清楚状况，新帝登基这等大事，岂能容先生在一顾及缠身之说敷衍？况且，你写书要比这诏书重要吗？ 上差如此苦苦相逼，但密实不能从。皇命难违，休再推辞。来人，诺，请先生上车。是。你干什么呀？放手！大姐，放手！要抗旨！不成，统领退下。上差息怒，石安先生无意冒犯。 天下圣贤之事都已接诏入朝，你就遵从皇命吧。县令大人见谅，密却无入世之心。你是想安心的在家中修撰医术？皇甫命，你就不怕皇上降罪下来，性命不保吗？上差大人，人都有生死。
密也罢，可人之所以贪者生也，所恶者死也。虽贪不得越期，虽恶不可逃遁。我就不信请不动。来人，诺，把那些检测都给我烧了。诺，哎，别打人，我不能这样，不能杀我。大人，说不能烧啊！大人，不点万万不可烧，恐怕引起众人不满呢。王大人，你怕了？还请大人耐心等待几日，下官必会劝服世兰先生。朝廷下诏，岂能拖延？王大人，我看你这县令是不想当了，烧！好歹世兰先生也算是当今名士，今日不可把事情闹大，不然日后朝廷怪罪下来，你也不好交代。脉象上来看，施安先生得的是偏枯之症，导致双耳失聪，半身瘫痪。道长，此病可否医治？失聪好治，但若要行走，就靠施安先生自己今后勤加锻炼。是有幸得道长救助，恐怕早已。皆因你我因缘至此。道长请。施安，你可知这岐黄之术不仅可以医治病痛，还颇善养生延年之法，将病痛消于未发之时。日后你得多研习养生之道啊。养生之道，所谓养生，要重益功原也，慎一过之害。
人以神为本，神灭则形灭。嵇康他著《养生论》，就颇有心得。施安，你不妨借鉴和效仿。哎，叔夜虽善养生，但却犯了迎内而忘外之大忌，最后落得被人诬陷致死。哎，施安，这是贫道行医多年的针灸心得，或许对你日后著书会有帮助。这多谢道长。父亲，父亲，你的身体刚刚有所好转，早些歇息吧。为父已无大碍，不必担心。灵儿，明日我要回医舍，你同我一道去。父亲，你还是在家中调养几日，再去无妨。不要紧，时辰不早了，早些歇息吧。诺。施安兄，公孙先生，施安兄大病初愈，为何不在家好生歇息？多谢公孙先生牵挂，密已无大碍，望体恤施安先生痼疾缠身，行动不便。医舍已招了学徒帮忙，日后施安先生可不必再来医舍操劳。公孙先生，你这不是要借机赶我父亲走？小侄这话从何说起？望也是为你父亲着想。你拿灵儿，既然公孙先生不容密在医舍，那我走便是。公孙先生，告辞了。施安兄，恕不远送。父亲，你可将此事告知县令的。灵儿，不必，万事不可强求。也罢，日后父亲就可在家中安心修书。不，我不在家，大鹏事宜。感觉小腹坠胀抽痛，有时还想呕吐。是啊。你正处月水之时，舍生不盛，湿寒阴冷，以致寒湿入宫，气血不畅，冲任受阻，不通则痛。不必担心，我先为你施几针，再配些汤药，很快就会好。前些日子
干活出来一头的汗，被风吹后眩晕不已，耳力也不好了。来，张嘴，伸舌。好，你虽海不足，宗脉空虚，又被风邪所袭，正邪相搏，故而如此。那该怎么办？不必担心，我先为你施针疏通精气，几次之后便会好转。哦，谢谢先生。先生，记着，回去以后三碗煎成一碗，每日一服。谢谢先生。松儿，这几日前来诊治的人为何少了许多？先生，我听说释然先生搭棚行医，很多人都去他那看病。你是如何知道的？城中都已传遍。停车。县令大人。石涵先生。县令大人。先生，这是你在此搭棚行医。先生行医，为何不在医者？回县令大人，都是那公脸儿。大人，上次朝廷征召我入朝，大人替我解围之事，密还没登门拜谢，望恕罪。此事无需再提。先生，实言相告，此举到底为何？这父亲明明是公孙先生容不下你，为何不如实告知县？大人，不要听小儿胡言。公孙先生，请。公孙先生到。公孙望拜见大人。公孙先生请。谢大人。公孙先生，你可知史恩先生在家搭棚行医之事？回大人，小人有所耳闻。那史恩先生为何要在家搭棚行医？先生可知道？这个小人不知。为何我听说是公孙先生不容石安先生？大人，不可听他人乱讲。我是担心石安先生的身体，想让他多在家中静养。石安先生，确实如此。韦大人，公孙先生确实此。若真是这样，甚好。和谐也，万事莫不如此。朝纳极易盛行之时，
你二位联手，不辞辛苦，日夜操劳，方才使得城中许多百姓免受极易之苦。而今，朝纳一片繁荣，二位更应齐心合力，不可心生意念。大人所言极是，谨遵大人教诲。若施安先生身体无碍。 可随时回医舍坐诊息怒。施安先生意下如何？你身体本无大碍，愿听从大人吩咐。好，请施安先生明日便回医舍坐诊。诺。 施安先生早。孙儿，公孙先生来了吗？回先生还没到。施安先生，我有一事要和你商量。 公孙先生，请讲。昨日我接到洛阳一位故人的书信，信中说有要事情我前往。我决定今日就启程前往洛阳，日后医舍就全劳施安先生费心了。公孙先生若是因我而走，那密甘愿退出医舍。朝纳病患。 不可无公孙先生啊！施安先生，无论才学还是岐黄之术，都远胜于我。该留下的，是你皇甫施安。松儿，我走之后，好生照顾好先生，多向先生请教。诺。施安先生。 所患何症？您何如此痛苦？回陛下，以愚臣所见，娘娘肝脾不和，所患的是太阴之症。此症因一厥之气，久聚之腑，故食欲不振，腹部鼓胀。能否治愈？臣已为娘娘诊治数日，但。 并无奇效。庸医，要你何用？陛下，如再让此庸医继续诊治下去，恐会误了娘娘。普天之下，竟无良医。陛下，微臣以为，不如昭告天下。 征召天下名医，来为娘娘诊治。你接的黄忙，回陛下，是草民。你是何人？草民复姓公孙，单名望，曾在朝纳医舍坐诊。既然如此，快为皇后诊治吧。诺。
下，按脉象上看，皇后之症乃肝脾不和之症。医书上说，此病因郁结之气导致。这些朕都知道，你快些为皇后诊治吧。诺。留下，继续为皇后医治。若将皇后的病治好，朕定有重赏。谢陛下。父亲，父亲，啊，父亲，先用饭吧。好。灵儿，明日把家中剩余的病案带过来。为何要拿家中的病案？父亲要做什么？我想，是时候开始修筑医书了。真的？嗯。那父亲可为这部医书取好名字？此书取《黄帝内经》和《明堂孔穴针灸制药之精要》。而《黄帝内经》又分《素问》和《真经》两部，共是三部医书。我看，就叫它《黄帝三部针灸甲乙经》吧。《黄帝三部针灸甲乙经》。公孙望。病情为何突然加重？陛下，草民针灸的穴位与前几日一样，汤药也并没换了药方，不知今日为何如此？还有其他办法吗？书中并无他法，草民也不知该如何。陛下，看来又是一个庸医。陛下，定是那医书所载有误，并非草民故意。请陛下恕罪。陛下，莫再听此人胡言乱语。陛下，大胆公孙霸，斩了你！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来人！陛下，小人举荐一人，此人定能治好皇后娘娘。举荐何人？陛下，草民要举荐的是朝纳皇甫谧，此人擅长针灸之术，定能治好皇后娘娘。你说的是当今名士皇甫士安？正是此人。陛下，皇甫士安久病成医，还不惜以身试针，在朝纳他治好了诸多疑难病症，他一定能治好皇后娘娘。禀陛下，当初陛下登基之时曾征召皇甫谧入朝，
可他却以顾及臣身为由拒召不仕。若皇甫谧真的擅长针灸，那他的封闭之症岂不早就治好？陛下，草民句句属实，绝无半点谎言，请陛下一定要相信草民呐！陛下，速派人去朝那请那皇甫石安。诺。公孙豹，若那皇甫石安不能将皇后的病治好，定将你二人一同处斩。母亲，静儿，时辰不早了，早些歇息吧。遵命，母亲。灵儿，来，请问石安先生在家吗？先生，县令大人。大人深夜至此，有何要事？先生，皇后突发急症，皇上派上台大人前来下诏，请先生入宫为娘娘诊治。大人，朝中不乏精通岐黄之人，你医术不精，此事不可。先生，此乃陛下旨意。石安，石安，此番不可再行推辞。石安先生，张差大人。石安先生，朝中太医皆已束手无策，陛下这才下旨征召先生。皇甫谧，接旨。太始二年八月丙戌，大晋武皇帝诏曰：皇后凤体极危多日，立诏皇甫石安即刻入宫施诊着治，不得有误，钦此。谢陛下。上差大人，你医术不精。先生，先生，你有所不知，那公孙望前往洛阳贸然接榜，并应承要为娘娘诊治病患，可至今未果。先生若是推辞不往，恐那公孙望性命不保啊。皇甫石安，娘娘的病不可耽误，还请先生随吾连夜启程。石安，为娘娘诊治不正是唯一得治根本吗？
更何况那公孙旺，县令大人不必多讲，我随上差前去便是。世恩，淑仪不必担心，去收拾行囊。去。父亲。静儿。静儿。静儿。此去万万慎重。请母亲放心，母亲，孩儿临行之前还有一事要与母亲商量。静儿，有话尽管说。灵儿和清寒从小一起长大，既然他们二人彼此有意，不如就成全他们吧。静儿，此事由你做主。父亲，快起来。此去日久，还望母亲多多保重。静儿，静儿。母亲在家等你回来。病情如何？皇后不见好转。陛下，草民无能，皇府治安为何还不到洛阳？微臣瞎算时日，应该也快到了。
石安先生不必多礼，快些为皇后诊治吧。诺。脉象黄而略弦，脉缓属太阴，脉弦属肝胆。此病致使腹胀如鼓，并不鲜见。可严重的是，郁结之气不能发泄，五脏不通，六腑不畅，故而才会病得如此厉害。先生能否治愈？臣尽力而为。医治吧，诺。陛下，请即刻让人艾灸娘娘的膈腧、肝腧、脾腧、天腧、足三里，每日入寝前艾灸，每次百壮。按此方抓药，一日三服。安先生所用针灸之术，果然神奇。
娘娘请用药。陛下，皇后娘娘虽已无大碍，但日后切勿再让玉气上身。世安先生之言，本宫记下了。臣妾禀谕，陛下应论功行赏，以示天子恩泽。皇后所言极是。公孙望，罪名在。公孙望虽举荐有功，但才德浅薄，朕免死罪，但终生不可行医。陛下，陛下，朝纳疾疫盛行之时，全因公孙先生日夜不眠，奋力救治，方救下无数百姓。微臣斗胆，请陛下开恩，准许公孙望重回医舍。世安先生胸怀宽广，令人钦佩。朕准奏。谢陛下。世安先生救治皇后有功，朕封著作郎，拜关内侯，赏金千两。臣多年来为弊政所困，以致半身麻木不仁，犯病时气急浮肿，四肢酸重，严重时甚至命在旦夕。若臣遵陛下之命应召入室，唯恐耽误了正事，故而臣思量再三，决定不入室路。可臣虽身不在朝廷，心却在宫阙之外为陛下祈福，祈求陛下万寿无疆。皇甫谧，朝廷正值用人之际，陛下征召你入室，是先赏你的才华，你怎可一再推辞？既然先生不愿入室，就不要再为难他了。陛下，方才世安先生叮嘱，勿要臣妾再生玉气，你忘了吗？那入室之事暂且不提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臣有一事要奏。如今虽天下太平，百姓安居乐业，然而各地医师齐黄之术参差不齐，医舍寥寥可数，万一发生疾疫，便可延祸于百姓。臣斗胆谏言，请朝廷在各郡县广设医舍，请良医坐堂应诊，设帐收徒，使百姓有病可医，有药可治。仁者爱人，世安先生胸怀大仁，心存大爱。爱卿所言之事有理，朕准奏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请留步。何事？陛下，臣素闻皇宫内藏书如山，不可胜数。臣才学寡薄，欲向陛下借书一车，回去勤研苦读。才学寡薄，此话请自己可信。求学之路无休无止，望陛下成全。既然不要封赏，宫中藏书，卿可任选。谢陛下。过去的事情，公孙先生不必记在心上。世安兄，救命之恩，岂能相忘？请受公孙望一拜。公孙先生，快快请起。
医者，须先医己心，而后方可医人。今日的公孙先生已无心机，密深感宽慰。望惭愧，若不是世安先生，望哪能自省，哪能明白为医者之道理。世安兄，回到朝纳，望必将尽心竭力辅助兄长。不，日后医者有你一人足矣。世安兄，公孙先生不必多想，密患痼疾多年，吾欲在崆峒山边设帐授徒，边调养我的封闭之症，日后医舍和朝纳百姓就全都烦劳公孙先生了。去吧，为父想谢谢了。